魏无羡不看蓝忘机，道：“出去，我不想看见你。”蓝忘机好像是没有听到魏无羡说什么一样，慢慢的朝着魏无羡走过去。魏无羡察觉到了蓝忘机的靠近，整个人都紧绷了起来。魏无羡冷声：“你别过来！”蓝忘机不听，走到魏无羡身边，然后抓住魏无羡的手腕，纤细的手腕上绑着蓝忘机的墨额。魏无羡神色不自然，想甩开蓝忘机的手，蓝忘机的手很烫，烫得他整个人都要烧起来了。松开！蓝忘机道：“魏婴，孩子是我的吧？”魏无羡一愣，直接甩开了蓝忘机的手，道：“那又如何？”蓝忘机眼里闪过一丝欣喜，但是就一瞬间，魏婴好像一点都不开心，轻声道：“魏婴，我会照顾好你的。”魏无羡看了蓝忘机一眼，忽然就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只能道：“蓝湛，那天晚上的事是一个意外，孩子也是一个例外，我没有说一定要让你负责。”蓝忘机走上去，看着魏无羡已经隆起的肚子，轻声道：“我是你的前缘。”这话说的倒是真的。蓝忘机一走近，那一股檀香信香就围绕在魏无羡身边，清淡又好闻。魏无羡有些眷恋这个味道，自己的前缘在这里，总比这抹额上的味道强多了，而且时间久了，魏无羡就淡了。魏无羡没忍住靠在蓝忘机的肩膀上，果然，孕期的坤泽是真的十分眷恋前缘的气息和信香的。蓝忘机整个人都僵持住了，过了好一会才轻轻地抱着魏无羡，生怕压到魏无羡的肚子，还不敢抱太紧。不一会，整个伏魔洞都是蓝忘机的信香，馥郁的檀香令魏无羡十分的安心。既然就这样窝在蓝忘机的怀里睡着了，也许是知道自己的前缘在自己身边。蓝忘机看见魏无羡睡着了，就把自己的坤泽横抱了起来。魏无羡窝在前缘牢固的臂弯里，还不自觉地轻轻地蹭了蹭蓝忘机的衣服。蓝忘机被魏无羡的这个动作瞬间软了心，他怀里抱着的是他心心念念的人，是他之前想都不敢想的人，但是他真的没有想到魏婴居然给他怀了个孩子。蓝忘机把魏无羡放到石床上，仔细地盖好了被子，看着有些单薄的被褥，不由得轻轻皱了皱眉。看着魏无羡安静熟睡的眉眼，蓝忘机伸出手轻轻地摸了摸，温热的触感。魏无羡这一觉睡得很安稳，也许是知道有人在陪着他，前缘的信香一直围绕着他，让他感觉整个人都舒服很多，睡得自然就很沉。蓝忘机就看着魏无羡，床上的那人眉目如画，却不失俊俏，但就是太瘦了。蓝忘机摸了摸魏无羡的脸，魏无羡感觉到了热源，不经意地朝着蓝忘机的手心靠了靠。魏无羡睡饱了，睁开眼还有些迷糊，眼神朦胧缥缈，脑子里有些空白。蓝忘机见魏无羡醒了，握着魏无羡的手喊了一声：“魏婴。”声音缱绻好听。魏无羡抬起眼睛看着蓝忘机，好闻的信香温柔地包裹着他，以前的不适感全部都消失了，似乎是认出来了这是他的前缘。刚睡醒的眼睛带着水汽，缓缓地说了一句：“蓝湛。”蓝忘机嗯了一声。魏无羡轻笑了一声，然后慢慢地张开胳膊，语气带着刚刚睡醒的慵懒，道：“抱。”蓝忘机看着魏无羡整个人毫无防备的样子，心里一下子就塌了一块，赶紧伸出胳膊，轻轻地把自己的坤泽抱在怀里。魏无羡感觉到了前缘的气息，便又依赖地靠在蓝忘机的身上，动都不想动了。魏无羡无意识地攥着蓝忘机的衣袖，那双眼睛微微闭着，长长的睫毛轻轻地颤抖着，呼吸缠绵。蓝忘机小心翼翼抱着魏无羡，看看魏无羡已经隆起的小腹，还是没有忍住摸了摸，上天真的是给他了一个惊喜。魏无羡又窝在蓝忘机的怀里迷了一会，这才悠悠转醒。蓝忘机的怀抱太过于温暖，魏无羡难得的不想起来。蓝忘机看见魏无羡醒了，便给魏无羡调整了一下姿势，问道：“睡醒了？”魏无羡懒懒的嗯了一声，反正蓝湛知道了，那他也没有什么好顾忌的了。不得不说，孕期的坤泽有前缘在身边，就是安心。蓝忘机继续道：“魏婴，可有那里不适？”魏无羡动了动腰，他的腰还是酸痛，老老实实的说道：“腰酸疼。”蓝忘机知道坤泽怀孕很难，心里无奈的叹了口气，心疼，想到魏婴8个月前都没有自己在身边过的肯定艰难，怪不得魏婴几个月前才会找自己要一个东西，原来是怀孕了需要前缘的信香。
更心疼了。蓝忘机的手帮魏无羡揉腰，力度适中，魏无羡感觉自己的腰酸好了些，道：“蓝湛不酸了，你别揉了。”魏婴腰酸肯定不是1天2天了。蓝忘机嘴上了一声，但是手上的动作也没停，慢慢的揉着，修长指尖在衣服摸索了一下。魏无羡察觉到了，不由得往蓝忘机的怀里缩了缩。魏无羡问道：“蓝湛，你为什么又半路回来了？”这是魏无羡之前就想问的，要不是蓝湛半路回来，估计也没有发现她怀孕了。蓝忘机静默片刻，才说道：“我让温姑娘给你的玉佩。”魏无羡了一声，证明自己在听。蓝忘机继续道：“那上面有我的一些灵力，你晚上把它放在枕边，有安神的作用。”魏无羡听明白了，说：“所以你只是把玉佩给温情了，忘了告诉他这个玉佩还有这样的功能，所以才又返回来了。”蓝忘机了一声。魏无羡道：“为什么要给我玉佩？那个玉佩上有你的字，应该是你从小带到大的。”蓝忘机不语。就在魏无羡以为蓝忘机不会回答的时候，蓝忘机开口了，道：“想保护你。”魏无羡蓦然一愣，随即就轻轻地笑了一下，他倒是没想到是这个原因，道：“不用，没多少人伤得了我。”蓝忘机摇了摇头，又摸了一下魏无羡的肚子，道：“不。”魏无羡这才想起来，他肚子里还有一个未出生的娃娃。看着蓝忘机小心翼翼的样子，魏无羡眼里闪过一丝涟漪，然后就拿着蓝忘机的摸了摸自己的肚子，而且把手放在了肚子上。蓝忘机一惊，立马就想拿开。魏无羡笑道：“蓝湛，没事，你仔细感受一下。”果不其然，肚子里的那个小家伙就耐不住寂寞，也许是知道自己的父亲来了，又轻轻踢了一下魏无羡的肚子。这下蓝忘机可真实的感觉到了，一下子就睁大了眼睛，就这样看着魏无羡。魏无羡摸着蓝忘机的手，轻声道：“他在给你打招呼。”蓝忘机声音都有些压抑不住的惊喜，道：“他会动。”魏无羡点了点头，然后又说道：“他开始动的时候是3个月，我本来不想要这个孩子的。温情说，坤泽打掉孩子对自己的伤害很大，我不听，我下定决心一定不要这个孩子。”蓝忘机抱着魏无羡的胳膊慢慢的收紧，然后问道：“然后呢？”魏无羡声音越来越轻，温情也没有办法，再加上这个孩子生下来也护不住，我没准那天就死了。仙门百家是不会放过温情他们的，到时候这个孩子就……